让金豪来开国语版的万代人偶，这次来开捷德奥特曼原始形态，它是可以发光发声的哦。这个盒子破损真的非常的严重啊！之前金豪开过一款欧布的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是同一个系列的呀。它是真的非常的高大呀，我量了一下是有30厘米，它的头部可动，360度旋转哦，手臂也可动哦。涂装颜色有一点点的问题。背部是开关按钮、喇叭声，还有1键、2键。脚的话也可以旋转开机。胸部是有灯光会亮蓝色的呀，按下1键按钮是播放它的必杀技音效。切断光线。它的音效是真的好多呀！接下来按2键按钮。我叫捷德，是捷德奥特曼。遇到事情不能坐以待毙，终有一天我会找到属于我自己的重要之物。在那之前，我发誓，绝不会让你破坏这个世界。捷德之爪，我要超越如今的我。我叫捷德。2键按钮是它的台词音效。接下来变身捷德奥特曼原始形态，它是有2种模式呀，大家可以截图看一下哦。长按1键按钮。收合，与我，你直接走吧。融合升华，做好觉悟，上吧。长按2键按钮。收合，与我，你直接走吧。融合升华，做好觉悟，上吧。贝利亚奥特曼，这2种模式我听下来怎么都是一样的呀？第3种的话就是进入休眠模式了，没有任何操作后30秒，它就会闪烁红灯。那这一期豪华版的这个捷德奥特曼声光人偶也就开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